很多人觉得打鼾是睡得香，科学事实正好相反，打鼾其实是你的身体在挣扎着呼吸。打鼾时，喉咙的肌肉松弛，软组织塌陷，堵住了气道，你吸进去的氧气变少，大脑会把你叫醒一下，让你喘口气。这个过程你一晚会经历几十次，甚至几百次。而且你自己不知道，长期下来，身体反复缺氧，这是高血压、心脏病、中风的独立危险因素。严重打鼾的人，中风风险增加2到3倍。怎么判断？如果你打鼾声音很大，有人看到你睡着会断气几秒，白天总犯困，要去呼吸科做睡眠监测。严重的话，睡觉时戴呼吸机，效果很好。怎么改善？侧睡、减重、戒烟酒。轻度打鼾可以试试口腔矫正器。你或家里有人打鼾吗？留言告诉我。